Scott。被告杨勇，男性，新加坡公民，现年28岁，被控于1981年11月23日谋杀他的舅父方亚达。抗议法官大人，被告是因为自卫而错手杀人，不该被控谋杀的罪名。我仅代表我的当事人要求控方修改控状。反对，控方有现场目击证人，可以证明被告是蓄意谋杀。请法官大人允许我传召控方的第一证人方玲上庭供证。批准。方玲女士，我请问你，你认不认得出杀死你继父的人？认识。好，那请你指出来，告诉大家，杀死你继父方亚达的凶手是谁？他，就是他。杀死我继父的就是他。不，安还没有杀人，他是因为暗杀。肃静，肃静，不要吵。抗议！抗议！控方错误引导证人，指被告是杀人凶手。在法庭宣判被告罪名成立之前，被告是清白无辜了。抗议有效，请控方多注意你的用词，不得错误引导证人的供词。是，法官大人。好，方玲女士，我想请问你，被告跟死者是什么关系？死者是被告的舅父。被告9岁时就开始跟着死者学做糕饼，那我请问你，他们之间的关系良好吗？不好，他常常被他舅父打骂。会不会因为这样，被告因此怀恨在心，处心积虑下，终于杀死他的舅父？抗议！反对控方做没有凭据的假设，强加罪名于被告的身上。抗议有效，控方你要多注意你的用词。是，法官大人。好，方女士，请你告诉大家事发当天的情形好吗？案发当晚，我在房里沉睡，突然听见一阵吵闹声。朦胧中醒来的时候，我就看见我继父，也就是死者方亚达，身上流满了血，死在地上。那你当时还看到什么？我看到杨勇手上拿着刀，我妈妈看着尸体发呆，被吓坏了。法官大人，请注意，方女士说她亲眼见到被告手拿血刀，死者就死在他们跟前，这强有力地证明了被告犯了杀人罪，罪名应该成立。抗议！证人并没有亲眼见到被告杀死死者，就凭着证人见到被告手拿血刀，这不能证明被告有杀人罪，因为血刀也可能是死者被杀死后才交到被告的手上。反对辩方律师的辩护，因为当时事发现场除了被告之外，就只有方玲女士和她的母亲林秀萍2个人，他们俩都不是凶手，而死者也没有理由自杀，因此呢，控方就强有力地证明了被告杀了人，死者是被告杀死的。反对，控方提不出有力的证据证明被告有杀人的动机，就凭被告杀人与常理不合。被告有杀人的动机，因为被告自小就跟着死者，也就是他的舅父学做糕饼。他除了积压常年被打骂的仇恨之外呢，被告有理由相信他想霸占死者的糕饼铺，所以呢就谋杀死者以达到他的目的。抗议！抗议！控方又凭空的没有证据的假设，请法官大人允许我盘问证人。批准。方玲女士，我问你，当年你见到死者死在地上的时候，为什么你不控告他，而要拖延等到现在呢？因为我一直很怕他，我怕他会对我和我母亲不利。那为什么现在你又不怕了呢？因为现在我在安全的地方，根本不用怕他。你撒谎！你不控告他，因为当年你是他的女朋友。不是，我不是。是的，你是的。当年你和他谈恋爱，所以你不控告他。可是现在你不喜欢他了，所以你做假证供来诬告他。不是的，我根本没有跟他谈过恋爱。我亲眼看见他跟我继父打架的。那他是因为自卫而伤人，为了保护他的舅母，而错手刺伤死者。鉴于案情十分复杂，本席宣判休庭2小时，下午再审，退庭。时间，方玲，你给我站住啊！我问你，为什么陷害阿勇坐牢？他到底做错什么？放手啊！冷静一点。他
杀了人是应该坐牢的。你说啊，我们做什么这样对不起你？你害我爸爸还不够，现在还害阿勇。师姐，别这样，来放手。你要知道原因吗？去问你爸爸好了，他亏心事做多了，我只要他得到他应得的报应。走开！哎呀，师姐，师姐，你怎么样？师姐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的，你怎么样？医生，我女儿怎么样啊？对不起，她小产啊，既然她身体很衰弱，要多多的休息。你最好不要再刺激她了。师姐，好可怜的孩子，我的小孩没了。师姐，你不要难过，你们还年轻，等以后有很多机会可以生的啊，别难过。哎呀，如果知道的话，阿丢也难过的。阿勇呢？阿勇在哪里？你放心，阿勇会没事的。你爸爸现在赶去法庭了，下午法庭会总结陈词的。主控官，现在你可以总结陈词了。是，法官大人。被告杨勇在本案里是一个凶残、没有人性的凶手。他为了占有笔电，阴谋地安排了一项争吵以致打斗，然后进行他灭绝人性、谋杀死者的计划。第一，被告手上有凶器，虽然凶器至今下落不明，但是当时被告手上的确是抓有血淋淋的凶刀。第二，被告在杀人之后，并没有立刻去自首，反而将死者的尸体拖去埋尸荒野，企图掩盖杀人的事实。被告有阴谋的部署杀人的动机，由此一目了然。第三，控方已经证明，被告和死者有多次争吵的记录，还有他逃去香港之后，还在当地犯下了误杀的罪名。综合这几点，我仅代表控方要求法庭宣判被告谋杀罪名成立，处以死刑。阿勇没有杀人，什么？别说，你不要说。爸爸很信任的，人是我杀的，你别乱说话。肃静，不要吵。让我去坐牢，别人说道歉的罪过。法官大人，由于第二位证人改变供词，案情有变，我恳请法庭立刻再让证人出庭作证，重审本案。我反对，本案应移交高院严审，不应节外生枝。抗议无效，第二证人林秀萍必须重新出庭作证。别乱说话吗？法官大人，阿达真的是我杀的，我还有凶器啊，埋在我家的灶楼底下，手机上有我的指纹，阿达的血迹。但是我杀了人，我很害怕，是阿勇袒护我，他不想我坐牢，他将错就错，告诉阿丽说人是他杀的，他还把我诬陷。也是这个事实。法官大人，你相信我的话，我说的全是真话。妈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事实？我早就劝过你，叫你放弃报仇的念头，不要再冤冤相报，你就是不听。我不知道这是事情的真相，我以为阿勇才是凶手。其实阿勇真的是凶手，他也是为了帮妈。你根本不应该把这件事情供出来，你更不应该控告他。妈，我对不起你，我错了。这样也好。多年来，我一直于心不忍。阿勇替我背了杀人的罪名，我真的太对不起他。现在他被控谋杀，我如果不出来认罪，我还算是人吗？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找一个最好的律师替你辩护，减轻你的罪名的。雷，阿郎，就是坐牢也没关系。但是你不要再逼这个勇气，你原谅他吧。妈，你将会逼死他的，你知道吗？
我不知道到头来害的全是你啊！一切的恩恩怨怨就这样了结吧。雷娘，听妈这个意思，放过周云清，否则将来你会后悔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说？你不要再问了。总而言之，妈愿意承担一切的罪孽。你回来啦！废话，滚！滚啊！杀死你！你别乱来，别乱来，有事好商量。你竟然耍我！我耍你，你答应给我钱的啊，还安排串子让我逃走的。为什么你是演？我没有食言，你误会了。我叫我女婿到码头等你，为什么你没有去呢？我去了，我等了很久。他自己没来，他竟然耍我！他没有耍你，他是被人家跟踪。他摆脱那跟踪人的时候，到了码头你已经走了，我当然要走了。换你设好圈套来害我不就死在你手里吗？你想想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我几时害过你？那你要钱的话，钱都在保险箱里面，我拿给你，啊？放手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我给你钱，你必须把文件还给我。那些文件全部锁在邮政的信箱里，只要你给我钱，让我安全逃离这里，我自然会告诉你密码的。不行，万一我给了你钱，你不把文件揪出来怎么办？那我把文件给了你，你不给我钱，我又怎么办？你混蛋！你又这样要挟我！我告诉你，你还是尽快让我安全的逃离这里，要不然我将你那些假账目全部交给警方，让你尝尝铁窗的滋味。放手，我给你钱。方林，坐。我不想再玩下去了，我要终止跟你的协议。既然是协议，就不能随意终止。我不答应你毁约，你提的条件我都做到了，所以我要你继续，直到成功为止。成功？你所谓的成功是让周永清消失为止。我妈已经被我逼得坐牢了，你还想我怎么样？
是你自己失策，不关我的事。左燕子，我很累了，我不想再玩下去。你要怎么对付周雨清，那是你的事。我要退出。哼，退出？你说的真轻松。这几年我们花了多少心血，眼看就要成功了，你告诉我你要退出，你是想让我前功尽弃？不会，你这么聪明，根本就不需要芳龄。你洛非一个人对付周远清，已经绰绰有余了。哼，是吗？我也摸不透你心里在想什么。而你选中我的目的又是什么？我来告诉你，我选中你的目的就是我不想孤军作战，我们共同的敌人是周永清。什么原因都好，周永清已经受够了，我们就此罢手吧。我不想再听你的摆布啊！不行，我绝对不会就此罢手的，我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周永清已经被你逼得倾家荡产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够，不够！倾家荡产，他倾掉的只是朱家的钱，他只是打回原形，他原本就一无所有，他还犯了罪。蒋一文是他杀的，他犯了杀人罪，难道你要一文死得不明不白，你就不想替一文报仇吗？总之，我很累，我不想再继续下去了。周永清，你做梦也想不到，我利用你的女儿，搞得你身败名裂。我要你也尝一尝痛苦的滋味。芳龄，欧姐，欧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受伤？欧姐，欧姐，周永清，他害死了蒋一文啊！欧姐，欧姐来，我送你去医院，来。这是，元清文件，我放在世界贸易中心的。什么？欧姐，欧姐，欧姐，欧姐！你能不能告诉我当时的情形是怎么样的？我也不大清楚。我一回来的时候，他就躺在地上受重伤。那么你有没有见到可疑的人物？欧姐呢？死了。死了？他临死前有没有跟你说过些什么？没有。他好像有话要说，也许伤得太重，来不及说就死了。方小姐，我想请你回去协助调查。啊，上车。周先生，你是人还是鬼啊？开枪把我给杀死啊！不是我，不要，你不要来！上面来！不要上面了！不要上面！哎呀！你为什么在这里面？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！我不要！你们快！我不要！你们快！少爷回来了，妈，志恒，你回来就好了。妈怎么了？永清，你们看到欧姐还有香菇？没有啊。没有。哎呀，我劝你们，我不是谁要害你们的，你放过，放过。永清，你为什么那么怕他们呢？你是不是真的杀害了你的养母啊？啊！晴姐是不是你杀的？我不是存心的，是他们逼我的。对，是他们逼我的，他们逼我的。
永清，你杀人放火，你连你的亲人都不放过，你丧尽天良，你的良心是不是给狗吃掉了？你这个卑鄙无耻的，禽兽都不如！你是放灵的人，你是放灵的人！你不要走，你放过我！我知道，你们都是来取我的命的，你们来拿我的命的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怎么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是特地来找你的，你害怕了，你用我去夺蒋家的股份，现在你真的害怕了，还是在演戏啊？不喝了，不喝了，我不喝了，不喝了，不喝了！你冷静点，我是回来帮你的。你不许帮我！你要说我，你们都在说我的！你们说我的，就走吧，我们要去自首爸爸，我们杀人，我们走，我们走了，我们走了，我们走了，我们要走了，没有听到吗？你们不要冲，你们不要爸，我周永清没有做错事，我们走了，我们走了。今天爸，我不要杀人，不要杀人，我不要杀人，我现在不要杀人，你不要相信我，我不要杀人，爸，我至少我不要杀人，爸，冷静点，爸。志恒，爸，不要救我，不要杀人，不要救我，你不要救我，不要救我啊！他有今天，完全是他自己的报应。我今天带你来，是求你放过他，他已经疯了，你再逼他，他会死的。是我逼他的吗？是他自作自受，因为是他杀死了，你知道吗？他病了，可以医好，英文呢？英文永远不能再翻身的。英文死了，我也很难过，但是就是你把他逼死了，英文也是没法翻身的。你今天叫我来，是求我放过你父亲吗？我知道我父亲做过很多错事，但是我不想你铸成大错，终身遗憾。我为什么会终身遗憾呢？周永清坏事做尽，就算死了也不足为惜啊！你知道你要对付人是谁吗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本来不想说，但是我不想一错再错。周永清不只是我父亲，他也是你生父。你胡说！是真的。当时我离开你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我知道真相。不可能的，怎么可能呢？你是希望我放过你爸爸吗？所以编出这种故事来骗我？不可能的，不可能的！我怎么会有这种爸爸呢？你不要骗我了，我是不会相信你们的话的。方林，我没有杀。妈，你把真相告诉我，我的亲生父亲是死了还是活着？事到如今，我也不再隐瞒你身世，我打算让你知道，你的亲生爸爸是谁。那年，是谁？我叫林秀萍，是你工厂的书记。哈哈，林秀萍，很漂亮的名字。来来，陪我喝酒。别这样，周旋。陪我喝酒。你陪我。周旋，周旋，不要。陪我喝酒。已经，我不是来向你要钱的。不是来要钱，那你来干什么？哎，是你自己说不要钱的啊？真的啊？是你说的啊？你不要后悔。你对我说，这孩子谁是你？说什么？
我告诉你，我不会承认这孩子是我的。如果你想嫁人的话，把孩子打掉好了。永庆，你别这样对我，你好烦啊你！从明天开始不要来上班了。永庆啊，妈太对不起你，妈亏欠你太多了。我们母女俩可以相依为命，就当你爸爸死了算了。没想到平静的日子却过不了多久。周永清，我问你，他为什么不肯认我是他的亲生骨肉？他好看上朱老爷的千金，他把我母女俩当作是他的绊脚石。妈，我问你，如果这辈子我不追问你真相的话，你是不是把它当成没有发生过？没，妈知道你会恨我，我不敢怪你。这是妈前辈子欠下的债，你让我自己去还。你让我在这里忏悔，你让我在这里过下半生。你跟朱永庆的恩恩怨怨，妈也没什么说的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啊。说吧，我不是，你们都是我的，爸，我不是，你们都是我的，爸，我不是，爸，你先说吧，你们都是我，我不是，爸，你别叫爸爸，不是你们都是我的，我是，你们都是我的，你别叫爸爸，你都是我的，我是，放心，我是。你早就知道我是你女儿了，为什么不肯认我？你们来杀我！不，你们不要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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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永清，你跟我说啊，为什么这么狠心啊？有一场官司都想自为实地。我是你的女儿啊，我身上流下的是周家的血，我也需要还个关怀的。为什么不肯承认这个事实？为什么你跟我说为什么这么绝情啊？为什么啊？为什么这么绝情啊？我发现，不要说了，你们杀我爸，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，爸爸。让我做女儿的话，我就把你当生父。你说啊，你快来说！不行啊！我没有丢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肯认我？为什么？我是你的女儿啊！你说，为什么不肯认我？我没有女儿！我告诉你们，我周永清没有女儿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爸。方林，你想瞒着我，毁掉证据，破坏我的计划。洛菲，你跟着我！我早料到你会把欧建的密码给换掉。把东西还给我，还给我！我告诉你，这些东西是我的，不是你的。你休想毁掉这些证据。洛菲，放手！走开！哎，洛菲，够了！这一切已经一无所有，他已经被我逼疯了。他逼疯了，我不许他发疯。就算他发疯了，这份材料我也要交到警察局去，我要他彻底完蛋。罗非，说我求求你，周元清他是我亲生父亲，你可让我放下放过他。你总算知道他就是你的亲生父亲了。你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当然，我早就知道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要找你来对付周永清的真正目的。当初他自己女儿掉在海里淹死了，他也不救。今天我要用他的亲生女儿亲手整死他。罗非，你太毒了！没办法，周永清逼我的。言必太想不开，周永清从来就没有要认你这个女儿。周永清大概从来没想过，他是下半辈子要在牢里度过。罗非，你回来啊！把东西还给我，罗非。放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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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没有犯罪！我没有犯罪！我没有犯罪！
初为了你抱着孩子跳海自杀，你没想到我还能活着来见你吧？怎么样啊？坐牢的滋味好不好受？你知不知道是谁把你害得这个地步的？告诉我，不是方林，是我一手幕后指使的。你知不知道为什么要方林来对付你？告诉你，她是你女儿。当初你害死自己的女儿，所以用你的女儿来对付你。怎么样？败在自己女儿手上的滋味好不好受啊？想不到，堂堂的周永清，社会名流，要在监狱里度过你的余生。我不许你笑！我知道你痛苦，我知道你伤心，你喊啊，你喊出来，你喊出来啊！周永清，你不许装傻！你以为你装傻，你这一辈子造的孽就可以不负责任的吗？你一辈子也还不清楚！我知道你恨我，因为我利用你对付周永清。不过，无论是你恨我、怪我，这都不要紧，因为今天我来这里见你最后一面，我就要离开这里了。我永远不会回来这个伤心的地方了。每个人都要对自己的所作所为负责任，而周永清就是选择了死亡，来解决他这一生所做的罪孽。但是，我知道，在这个社会上，今后会出现一个叱咤风云的名字，这个人就是你，方玲。当初我选择你的时候，我就清楚地看到了这一点。不过，最终你的成就能有多大，就要看你自己了。但我相信，你一定会成功的。一文，周永清自杀死了，他跟蒋家的恩怨也从此了结。我跟佳佳已经搬回蒋家住了，你放心，我会永远保守这个秘密。佳佳永远是你的女儿，你安心吧。
股市大风暴，女强人眼光独到，新世纪获利上亿元。芳龄中选华商代表，进军中国产业界，建5星级酒店。年轻女企业家芳龄获选最杰出企业家奖。投资10亿的联营业开幕，集团主席芳龄主持剪彩仪式。新邮轮下水礼，芳龄扬言收购波音747客机，发展航空业务。竞选世界10大华商荣衔，芳龄跻身名列10大巨富之一。让我们欢迎方董事长。很感谢大家能出席我40岁的。将是24个月。那我们谢谢董事长。我很开心，可是心情也很复杂。人生难免有悲有喜。跟你们在一起，我学会了很多东西。可以这么说，你们曾经带给我很多痛苦，我也给过你们很多痛苦。你们欠了我很多，我欠你们的也不少。不管谁欠谁的，千万别拖进到来世。你我之间的缘分就在这辈子了结。如果还有来世的话，大家也不再有任何关系。这40年来，缘尽缘散，我经历了许多悲欢离合。人生是个坎坷的道路，再美好也有缘尽的一天。所以珍惜你拥有的一切。谢谢各位。故事。婆婆的故事已经过了很久很久了。我要听，我要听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故事。
每个人的故事都有不同的开始跟结束。也许你的将来会比婆婆的更多姿多彩，也或许你会平平凡凡的度过这一生。这些呢，都是上天的安排。婆婆很累了，婆婆要休息，你快去那边玩啊。想不到四季阿姨就这样子离开我们。叔叔，你看开点。阿丽，妈，累不累啊？很大。妈，我们约了在一起去吃饭，可以走了。妈，妈。妈，方林，方林怎么了？妈，方林，妈，你的伤，怎么了？你醒醒啊，妈！我们呢？快下去，小小，快下去！医生呢？